苏宁念再好，心里只能装下一个人。如果那个人是我，我肯定不会让给你。真是，听到吗？听到，听到，听到。谢谢。肯定是星宇，肯定是星宇。 点心动，看着你脸羞红脸，羞害羞。我和你肩并肩，流星飞过，一起和你分享，一起和你环绕地球。收好了，太棒！你们看见了吗？我可以弹琴了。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星宇。 子晨，我真的太高兴了，没想到我还能弹琴。老天真的太眷顾我了。不光是老天眷顾你，这是因为你自己努力。相信我，你会越来越好的。年年也这么说。我很开心能来到群英，我也很庆幸能遇到这么多朋友，包括你。 我一定会珍惜的，星宇。其实我也有一个好消息想跟你分享。什么消息？过来。说啊，好消息还吞吞吐吐的。我想向年年道歉。 求他原谅我，让他重新回到我身边。顾子晨，你搞什么呢？我妈，她非说年年是我爸的私生女，然后吧，又找出一大堆证据。你听说过偷斧子的那个故事吧？嗯，就是越听越觉得那个是真的。所以你之前让我照顾年年。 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啊。嗯。早知道我就死皮赖脸把年年追到手，我让你后悔一辈子。兄弟，这次是我欠你的。我不是为了你。苏年年再好。 心里只能装下一个人，如果那个人是我，我肯定不会让给你。可是他心里装的只有你一个，我只能跟他保持距离，而且我也不想因为感情的事儿，影响我们之间的情谊。